哎，何光君，你家有没有性格比较好的又不那么古板的还不介意傀儡这些东西的女修啊？干什么？我不干什么，就是温宁她也老大不小了。哎，我的意思是说，温宁总不能一直这样跟着我吧？毕竟也不是我的仆人，况且……等这件事情了了，他就真的不能再跟着我了。他总是这样跟着我，恐怕也不是个办法呀。作为朋友，我总得给他找个好归宿吧。韩光君，你觉得呢？至少他得有几个朋友吧。啊，哎，蓝湛，我觉得你们家丝锥还不错。好了，小朋友，别闹了。温宁，你这样上街不方便，你干脆待在客栈休息一下，我和蓝湛去探一探。可是，你放心，不会出问题的。蓝湛，等等我。卖香囊了，来看一看啊，开香囊了。哎，公子看一下。金光瑶买的地方，竟然是一座观音庙。镇压着东西，我就知道金光瑶不会轻易把这个地址藏在密室里。这阵法可难破解，不易，需等晚上无人时破阵。那我们赶紧走，以免引起别人注意。真是多亏了你们送的药，不然我老头子的病也不会这么快好。婆婆明日不要再来吧。怎么了？明日起本寺将闭门三日。大师，方才听闻明日要闭寺，请问这寺中是发生了什么事吗？老施主惦念，寺中并无大事，只是这四周的钟鼎片瓦留存已久，是该修缮一二。哦，原来如此。哦，对了，大师，寻常的庙宇都建在山中，这城中的寺庙倒是很少见。城中之人终日奔波劳碌，岂非更需要这样一座观音庙来祈福求愿，寻求内心宁静。但是喧嚣人气，不怕惊扰观音大士吗？
大事普度众生，又怎会为人所惊扰？所言极是。那只观音庙是只供奉观音大士吗？不错。大师果然天资过人啊，还没有受戒就通晓佛法。嗯，